好，欢迎收看数学很简单，我是周东老师。那今天晚上我们要教的是8年级国2的数学，那教的就是1元2次方程式的一些应用问题哦。那属于那个因式分解的范围。好，那我当然希望尽快能够把这课程给它上完，我们就可以教那个公式解跟配方法的课程哈。好，我们看一下那个在39页这边的哈。不过我刚刚稍微看一下，我觉得题目还蛮多的哦，所以今天要讲完可能有点赶。那我们就尽量好不好？来看那个39页的第一题哈。好，题目说，若1元2次方程式的解是 a 跟 b， 而且 a 大于 b， 它的什么解呢？它这样写，它写5倍的 x 减4的2次方等于125，它的解叫 ab， 然后其中 a 大于 b， 然后目的是要求这个 2a 加 b 的值。2a 加 b 不是问题啊，问题是 ab 是谁啊？对不对？好，来，都怎么做呢？来看这边了哦，5倍的括号 a 减4 2次方等于125，把这5先处理掉。怎么处理掉？把它移过来变除，对，两边都除5了哈。所以除以5之后5没了嘛，除以5变什么？变25。而且我们注意到 x 减4的平方等于25，怎么做呢？把25往前移哦，所以它变成 x 减4的平方减25会等于0。那25本身呢是5的2次方哦。如果你是学到后面才看这课程的话，你会发现老师现在的解法好像有点多此一举，怎么不直接同时开根号右边加正负？因为这个那样的一个想法跟做法是后面的课程才会上到的。那目前我们只有教到因式分解法，所以我就用各位所学的方法来处理这一题。就目前按照那个进度来的话，应该是用因式分解法来处理它。好，那写到这边的时候呢，看到平方减平方怎么做？改为相加乘相减，所以它是 x 减4减5再 a 减4加5，有没有？就是把前面变成相加乘相减，看到平方差，平方减平方，改为相加乘相减，相加谁加谁 ？x 减4都放前面哈，5呢都放后面，有没有？是变这样子写啊？变成 a 减4加5 ，a 减4减5。就平方差嘛，看到平方减平方，改为相加乘相减。好，那相加答案多少呢 ？a 减4加5是 x 加1，好，那减4减5呢 ？a 减9会等于0，所以 x 的解有2个，一个是-1 over 或者是9，对不对？好，那要说 a 要大于 b， 所以 a 就是9，那 b 就是-1哈，所以 a 是9，a 是9，b 是-1。2a 加 b 呢，那就2乘以9。再加上-1，多此一举哈。那9正的不用括号了，所以2乘9 2 9 18，18减1答案是17，所以回答17哈，选的是猪。这是第一题哦，这样没问题，应该 OK 哈。好，再来我们看那个第二题哦。好，因为我最近那个直播的设定都没有弄得很好，所以有时候那个聚焦会模糊啊，暂时就先这样子好了。下次我看怎么样可以设定比较稳定一些哦。好，看那个第二题哦。第二题是说那个若1元2次方程式，它的两根一样是 AB， 什么都差不多啊。题目是比较简单一些哦。它这样写了，第二题哦，它说是 x 2次减 8x 减掉3乘11等于0，这怎么好信啊？他说 a 大于 b。然后求 a 减 2b 的值啊，其中是 a 又大于 b， 要求 a 减 2b， 那重点在求不是求 a， 重点是把那解出来啊，对不对？好，那你看这里啊，这不就很好心的吗？你是3乘11，3乘以11不就33？那33分解就3跟11，就是减的嘛，所以11减3刚好又是8，所以它都帮你分解好了哦，所以这里蛮好心的，x 那就11跟3哦，负的1号一正一负，这边又负的哦。最大的要给负，这要给负，这要给正。关于这个十字方程法，你不熟悉的话，一定要把前面的课程看过一遍，因为这个很重要。所以 x 解呢怎么写 ？a 减11乘上 x 加3会等于0。s 的解多少？答案是11或者是-3，对不对？他要说 a 大于 b， 那当然 a 就11了嘛，那 b 不就-3，对不对？那要求这个a 减 2b 的值，那 a 就是11啊，11减掉2乘以 b 啊，那 b 是-3，结果负得正，它是11加6多少
答案叫17，又是17，刚刚17，现在也17，好，来，所以答案选的是猪哦，2题都是17，这是巧合啦，好吧？这样没问题啊，这是第2题哦，利用那个因式分解法来求解。好，那下一题就蛮有挑战性的哦。下一题那个是特招出的，那时候在103年，那时候有特招，就是特招，就是招一些数理啊，还是什么资优班的哦。那时候特招出来的题目啊，特色招生出的题目、啊。看那个第3题啊，他说4x2次加12x 减掉1147等于0哈。然后要求那个 A 跟 B 一样用 A 大于 B 哦，这个怎么题目都很类似哦。他说2根是 AB 啊，其中 A 又大于 B， 然后求 3A 加 B 的结果是多少哦？好，那所以这连续3题啊，都是讲那个2根是 AB 的问题，然后后面那都不重点，重点是要把2根求出来啊。你有2根才有其他的做法，其他答案嘛哈。好，那这边的话呢，1147很棘手。1147怎么样分解可以相减凑到12，跟4去分配它？那这一题其实哦，就是它是特色招生的题目，所以它题目没有很客气哦。1147很不好分解，一直分到31才有结果啊。好，所以它是那个31跟37的结果的互乘的结果，就是31乘37才会是1147。你说老师你怎么那么厉害？你怎么知道？其实我不知道，我看答案的。我跟你讲，我看答案的啊，要我分我要分很久。所以我刚才看了答案，发现这2个是可以的。那废话，答案都出来了，所以基本上这个要慢慢试啊，要从指数去试嘛。你2不行换3， 3不行换5，不行换7， 7不行换11， 13、17、19、23、29、31才会成功。你看这个成功率有多低啊？所以它这个是要花时间写。就这种题目万一到手的时候，你有能力算，但是花很多时间的，你就放到最后再处理它。好，所以它这个刚好是31跟37可以。好，再来4怎么摆？可以相减凑到12， 4怎么摆？相减凑到12，刚好就22吧，对，这边是2，这边也是2，因为2乘37变74，2乘31 62，相减是12。好，那这负的是1号一正一负啊，那谁正谁负怎么知道？看大的哦，大的要给什么？给正。2乘31 62，这样乘74比较大，这要给正，这要给负。好，所以它就那个这是十角乘法了哈。好，所以答案怎么写呢？要写横的哦，记得要写横的哦。横的要这样写啊，就是 2x 减31去乘上 2x 加37，相乘会等于0哦。所以 x 的解呢就会等于像第一个，你开始要做很快了2x 减31等于0，所以减31过来变正31，2过来除2，它是31/31，或者这边呢2/-37啊。那题目有说 A 大于 B， 对不对？所以哪个是 A， 哪个是 B？ 这个是 A， 这个是 B， 叫 A 大于 B。然后他要求 3A 加 B 的结果，把这个乘以3，再加这个，所以是2/31乘以3叫 3A， 再加 B，B 是2/-37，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写？好，再来整理一下吧，都是分母都2了，写2就好了。那31乘以3叫93，加上负37就减37啊。93减37答案多少呢？2分之多少？这边是6，这边是5， 56， 56除了多少？答案是28。好，所以答案选的是28，我们答案选的是 B。所以这题难度最难在哪边？在分解的部分，31跟37你要找得到，那好不好找？坦白说不好找，叫老师找也要花时间。那为什么刚才找很快？我没有找很快，我看答案的。好，我跟你们讲看答案啊，因为这个真的要花时间找。这样没问题。好，这是第3题。好，看那个第4题哈。所以你不要以为说老师好像都很神什么都算得很快啊。因为很多题目老师都算过很多遍，所以我们算的会很快，那是很正常的那有一些那个题目的数字啊，像我们刚刚那分解的方法，坦白说31跟37，你叫我看的时候我看不出来，我也要去试那为什么刚刚写很快？我刚刚讲过嘛，就是谁瞄答案才知道的好，来看那个第4题好，那第4题的话呢，这里不错，这里打星号。第4题，我发现这个灯快掉下来了，把它调一下好了，不要突然掉下来砸下来就搞笑了。这样比较高
好，第4题哦，它是 ax 吧 ，ax 乘上 x 加1，再加上 x 加1乘 x 加2，然后再加上 bx 乘 a 加2，最后呢等于2。好 ，a 这是方程式啊，1元2次方程式长这样子哦。ax 乘上 a 加1加 a 加1乘 a 加2加 b 乘 a 加2，等于2根是02，两根是02，两根什么叫根？根就是解，解就是 S 的答案嘛。2根是0跟2哈，而且0跟2。那要求什么？求这个，求 3a 加 4b 的值为多少？绝对值为多少？好，那我们当然就看到根，看到解就代入了啊，用客气嘛啊，所以 x 可以用什么代？用0代或用2代。就 s 用0代，你稍微瞄一下 ，s 用0代全部都不见了，不是全部都不见了 ，s 用0代 a b 都不见了啊 ，s 用0代 a 乘0就0了嘛 ，a 不见了 ，s 用0代 b 乘0 b 也不见了，那对我这个没帮助哦，所以我就 s 不要用0代，用2代试看看啊，所以2个都可以用了，先用2好了 ，s 用2代。用2代之后呢，你要注意哦，是 x 用2代哦，所以它是 a 乘2叫 2a， 然后乘上呢2加1是3，再加上 x 用2代2加1是3，乘上2加2是4，再加上 x 用2代，所以 b 乘2叫 2b， 对不对？再乘上2加2是4，会等于2。我们先处理它，整理一下，看它变什么结果，再来想跟它有没有什么关系哦。好，那 2a 乘3呢就 6a 嘛，6a 再加上3是12。再加上2b 乘以4是 8b， 然后等于2。我们把这 6a 跟 8b 留着好了，所以是 6a 加 8b 等于 12a 过来减12， 2减12是-10。我会想的哦，跟它有关系吗？好像有点关系，对不对？你看 3a 跟 4b 这边 6a 跟 8b 好像全部除2就变它了嘛？没错，全部都除2啊。所以除2变 3a， 除2变 4b， 除2变什么？变-5。换句话说 ，3a 加 4b 就是-5，3a 加 4b 就是-5啊，所以呢，-5的绝对多少？答案就正5，好，所以答案选的是5。那我们这里答案选的是 B， 好，这题也是很棒的一题哦。好，这样有没有问题啊？这个要 OK 了哈。好，翻过来看那个第5题哦，来，我们看那个第5题，这边是延续一样，我们刚刚那个解方程式的部分哦，因式分解法来解方程式哦。他也是跟你说 a、b 是2根，然后要求的是 b 分之 a， 那条件也是说 a 大于 b。想为什么会考都很喜欢考 a 大于 b 呢？就2根里面 a、b 的区别都 a 大于 b 哦。来，我们看一下那个第5题哦。好，你们学校进度应该差不多吧？有没有已经在教那个配方法的？还是公式解？如果有在教的话，老师可能预计礼拜3才会上到哦，因为按照我们这样的进度来看的话，最快礼拜3会排到那个公式解跟配方法了。然后说这2根叫 a、b， 其中 a 又大于 b， 那目的是要求 b 分之 a 啊。来，那这边怎么做呢？这边就先拆光号，拆光了，对不对？好，一看起来好像也不能做了，把它拆光吧，来，随便 x 2次。那-4乘 x 叫-4x， -4乘1， -4乘正1是-4哦，1过来减1等于0哦。那我们用的是因式分解法来解 x， 对不对？那 x 2次，这边整理一下，-4x 减4减1就减5嘛。好，来5怎么分解？可以相减凑到4，很容易啊，不就5×5，对不对？5减1就4了哈，5跟1 x。好，符号怎么放？放符号很重要，很关键哦。负的叫谥号，一正一负，这边用负的最大给负，知道吗？这负这个正啊，所以它变成这样写的 ：x 减5乘 x 加1会等于0。x 的解多少呢？2个答案，一个叫做正5，一个叫做-1，对不对？然后呢，谁是 a 谁是 b？a 大于 b， 那 a 是谁 ？a 就是5，那 b 呢 ？b 就-1。好，那它目的是要求 b 分之 a， 把 a、b 放进来啊。b 是-1哦，所以它是-1分之 a，a 是5嘛，-1分之5多少？答案叫-5啊。所以第5题很顺利啦，算出来答案就是-5咯。好，选的是 A 哈。关于这第5题有没有问题？
应该没有了哈。好，看那个第6题啊，第6题我觉得还蛮灵活的哦，可以打个小星星哦。来看第6题啊。那因式分解法解方程式的关键是十字交乘法解方程式，这个很重要，一定要很熟练哦。因为我们后面的应用问题啊，几乎很多都是可以用那个十字交乘法来解出来的，好，所以呢一定要够熟练哦。好，看那个第6题。第6题呢，已知1元2次方程式的2根都为整数，这里暗示你说，那个在分解的时候呢，这16是可以被分解掉的，而且都整数。然后呢 ，a 大于0，而且 a 还是一个2位数。所谓的2位数什么意思？超过10以上吧，可以是10嘛，10、11、12到99嘛，叫2位数嘛啊。他说呢 ，a 的个位数字跟10位数字相差为何？真是诡异哦。那这样问哦，来，先不管，先讲 a 就对了，先把这个 a 找出来啊 ，a 是2位数。好，那你想哦。我们这个16这边是减，对不对？那2根都整数，所以16的分解法有很多吗？也没很多啊。第一个1乘16，还有呢，还有28 16，还有4乘4 4 16，对不对？没了哈。好，你看哦，这个减代表说呢，2个相减会凑到这个，对不对？16减1 15，有哦哈。好，再来这个8 2 16的话，8减2 16，不行，这个失败了，因为这 a 要2位数啊。4减4 0，那这也失败，没有了，所以答案是这一个。所以16怎么分？只能够1跟16啊。他要说 a 又大于0，所以这个是怎么样？这是正的。你16分为1跟16，1跟16哦。然后呢，这 a 又是正数，所以十交乘的时候最大要给正，这个要给正，这个要给负，对不对？所以我们验算完之后多少？答案就是负1乘 x 负 x， 乘以16，16x 相加之后叫做15x， 所以 a 就是15。所以 a 是2位数 ，a 是15。那题目是说什么？个位跟10位数的差是吗？个位跟10位数字的差，那15的话，15的 a 就15了哈。那15这2个的数字，个位跟10位数字的差，就1跟5的差多少？5减1嘛，答案是4啊。所以我们答案选的是 C 哈。所以刚刚问法蛮特别的哦。这第6题哈。好，看那个第7题了哈。来第7 16题，16分钟写了6题。那我们今天有希望呢。好，来看看哦。我还是要讲清楚了，不要太赶之后讲不清楚，同学又听到头很大。看那个第7题哦。第7题是说呢，阿尔法跟贝塔，来这个是阿尔法哦，阿尔法哦，这个叫贝塔哦，贝塔就很像草写的 B 哦。他说呢是方程式的2根，哪2根呢？他是这样写的：7分之 x 加3乘上 x 减5会等于8分之 x 乘 a 减2啊。我发现我写太大，等一下化简不好化简，这要做很多功诶。阿尔法要大于贝塔，然后题目求什么？他求阿尔法加2贝塔。那刚刚跟这个 a 加 2b 不是意思一样嘛？对不对？就是一个 a 一个 b 嘛，对不对？然后 a 加 2b 多少？阿尔法加2贝塔，那不意思差不多的哦。所以发现那个机测会考题目都在那边打转，很多题目都很类似哦，所以你看到就觉得很习惯了。好来，这边的话，这边比较棘手啊，因为这个要把那个拆括号要把那个分母都去掉啊，所以两边都乘56吧，因为8跟7的公倍数是56，所以都乘56，好吧？乘56，这边乘56，乘56目的就是要去分母嘛，等于说我去了之后怎样？7跟5、6约是8， 8跟5、6约这边是7啊，所以拆括号之后呢，哎呦，拆括号来，这边的话我先拆里面的好了，再乘8啊，它是 x2 次减 2x 减15，然后再去乘到8，我8还没乘哦，然后等于这边呢，这边就直接乘了 7x 乘 x，7x2 次。7x 乘以负2，负14x。好，注意这边的乘法哦，它是 7x 乘到这两个，所以 7x 乘 x，7x2 次，7x 乘以负2是负14x。好，那前面这边的话呢，把它拆括号整理啊，所以统统移到左边去了。一方面拆括号，一方面移项，所以8乘 x2 次是 8x2 次，8 2 16减 16x，
8乘以负15，15乘以8，120嘛，减120，往前移哦，减 7x 二次，往前移加 14x 要变号啊，往前加的变减嘛，减的就变加哈，然后等于0。好，把它整理一下吧。好，看起来颇丑陋，整理一下。8减掉 7x 二次，一次找一次的啊。负16加14是负 2x， 常数项只有它一个，减120等于0。来，想好没有？怎么分解？120怎么样分解？可以相减凑到2。对，12跟10，聪明来，12跟10，12减10不就2？哦 ，x 哦。来，符号怎么给？负的，一正一负，对，中间又负的哦，最大的要给负哦，负正哦，这样就绝对不会错啦。所以是 x 减12乘上 x 加10会等于0。那么 x 的解多少？答案叫12或者是负10。好，那其中呢，题目要求说是那个阿尔法贝塔是阿尔法大于贝塔，所以阿尔法叫12，贝塔叫负10。它要求阿尔法加2贝塔，那我们算一下吧哈。阿尔法是12嘛，所以12再加上贝塔是负10，2乘负10叫负20嘛，所以是12减20，答案叫负8。好，有没有负8这答案？有啊，所以答案选猪啊。好，这是第7题哦。你会发现其实这题目算过来都很类似哦，对不对？好，看那个第8题哦。好，第8题的话不错，来第8题。哦，这边讲的是那个解1元2次方程式的历届试题哦。历届这边的题目其实出因式分解法的题目还不多啦，还蛮少的哦。那我们看一下那个第8题。第8题这边呢是要解这个 2x 加3，所以乘上 x 加1会等于 x 加1乘上 x 加3。好，因为这题它不是非选，是选择题哦，是选择，我们就用选择的技巧来处理它，好不好？这样会比较快一些哦。然后选择的技巧呢，你会发现等号两边都怎样？都 a 加1的 ，a 加1是可以消掉，错啊，不要乱消啊，消就错了，知道吗？因为你消了之后是 a 加1，这答案被你消去掉了，对不对？所以 a3多少？这个负1答案被我消掉了，好，所以这个不要理它。剩下等号成立啊，所以前面是2a 加3，后面这边等于什么？等于这个 a 加3。好，一项移过来减嘛，2a 减 x，2a 减 x 变 x，3 移过来减3 0，好，所以 s 答案是没错 ，s 答案是0哦，所以两个答案0或者是负1，好，结束了。0或负1怎么样？答案哪一个？答案选 A。好，如果这里是考非选题，不能这样做哦。那你的正规要怎么做？把这个整个都搬到前面去，然后变成是这一个减这一个，提公因式都提 a 加1提出来，然后剩下合并再来解，这样知道吗？好，好，看那个这是第40页的第8题哦，看第9题。好，第9题这边的话呢，哦，这题也不错啊，蛮好玩的。第9题哦，它是考各位那个十字消乘法的概念哦，熟不熟悉啊？怎么说？你看哦，你看那个第19题的出题的方法，它的命题方法，你看第9题，他说 b 为正数，而且呢 x 平方减 x 减 b等于0，两根都为整数 ，b 是正数。如果 b 是正数，负正得负，这边是减一个整数，然后呢，这整数分解完之后，相减凑到1，有没有？是变这样子？十二乘法的时候有没有？这两个分解完相减凑到1啊，对不对？所以它的选项你看啊，它的 A、B、C、D 选项，我每个都抄下来啊。同学去挑一下，你觉得哪个答案才对？2、3、5、11，好 ，B 选项2、3、7、11，C 选项2、5、7、11，猪选项3、5、7、11，好来，也就是说哈，这个 B 呢会分成两个整数互乘，而且呢相减要凑到1，所以你看有没有机会啊？好来，像这个好了，5、3、15， 2跟11是22，不行，凑不到。那还有别的吗？没了，不可能哦。换下一个来，3、7、21， 21跟22，可以啊，这个可以哦。3、7、21，
21乘22，22减21不就1也可以了哈。这边呢5、7、35，35跟22不行。好，这边33跟35差2不行，所以只有 B 可以，答案选 B。也就是说怎么分呢？37做一组，2跟11做一组，所以37、21跟22相减是1，所以答案选这个。好，所以 B 可以选的是 B 选项。好，听懂吗？好，这是做那个用十日教程法来做这种题目哈。好，看那个第10题。好，第10题是说呢，好，这题不错，来，我把题目整理一下。他就说那个 x 减29的平方等于247，那其中呢 ，AB 是它的2根，好，那 AB 是2根，所以呢 ，A 为247的平方根吗？来，247，你看 A 选项啊，他说 AB 是它的方程式的2根，那 A 是它的平方根吗？如果 A 是它平方根，什么是247平方根？要把它写开根号加正负，所以247的平方根是正负根号247，正负根号247跟你说 A 是它的2根，那跟它是没关系的啊，对不对？好，所以那个 A 不对哦。B 要说 A 加 B 为247的平方根，不对。如果这两边同时开根号的话，开根号247开根号变什么？变这个是 x 减29。你开根号之后20方是没有，对不对？要讲绝对值的哈。那其中的 s 可以放谁？放 A 跟 B。好，所以可以说是 A 减29，B 减29会是247的平方根。这样的说法比较正确啊，对不对？那我们看选项里面哪个对呢？好，那因为它的平方根呢是 A 减29，A 减29，或者是 B 减29，有没有 A、B 的问题 ？A、B 是2个根，所以答案选的是 A 减29或 B 减29，或29减 B 也可以，因为绝对值的关系嘛，它出来可能会是负的，就要变号，对不对？你答案变这样子哦。这里面放的是谁啊？放的是 A 减29，或者是 B 减29，可是都有加绝对值。好，因为平方根开根号，这边开根号是要加绝对值嘛。好，所以这个值呢，选这两个的话呢，它可能是负的。如果是负的话呢 ，A 减29会变成29减 A。好，所以这两根我们怎么选呢？你看啊 ，A、B、C 都不对，是一个 C 猪选项的。29减 B 是247的平方根，可不可以？可以，因为如果这是负值的话，它拆绝对值会变成29减 B 是合理的。好，所以答案选的是猪。好，这是第4题。不好意思啊。我们刚刚手机有电话打进来之后，画面就不见了。好，看那个，这是第10题啊。好，再看那个第10题。10题是问你说他要解那个1元2次方程式，直接问2根，那这个题目就比较简单了哦，就可以使用那个十字教乘法来做因式分解，把它算出来哈。那我们看那个第11题。4x 平方减掉 16x 加15等于0啊。所以你想哦，你怎么样分解可以让15相加？十角乘哦，相加凑到16，对不对？15的分法有5、3、15，所以5、3、15的情况下，4把它变成2跟2，因为25是10嘛，10加6会变16，没错哦。正同号又同负号，对不对？所以它是2x减5乘上2x减3会等于0。x 的解多少呢？2个，第一个呢叫5/2，或者后面这一个叫3/2啊。这个解的过程要快了哈。所以两个答案都对啊，2/2或3/2，答案选的是 A。好，看那个第12题。12题呢，12题我们这边就直接把 A、B 2根算出来就好了，因为它比较一些问题哦。我先把题目先抄下来，跟同学讲一下，这种题目遇到的时候你怎么做才会对哦。来，12题。
好，12题呢，它是说已知方程式呢是x减1乘上x加2等于0。你会发现这题目蛮好解 x 的哦，这直接可以解的。它是 a、b 是两根，要 a 又大于 b 啊。然后呢，它描述说哪个正确有没有？它 A 选项说那 3a 会等于-6啊，对不对啊？然后 B 是说2b等于6，对不对？对。然后 C 又说 a 加 b 等于1是吗？哦。那主选项给的是说 a 减 b 是-1吗？其实这个就是问什么？问 a、b 而已啊，你就把 a、b 算出来就有答案了嘛，对不对？那题目都解到这边的，相乘等于0，所以第一个多少？第一个答案看这个哦，这个等于0，所以 S 答案就是3，有没有？3/3不就1减1是0哦？另外答案呢 ？S 答案是-2。他说 a 大于 b， 所以 a 是3，b 是-2。来套过来看，3乘 a，a 是3，3×3=9，那 a 不对，划掉。来 2b 是6，b 是-2也 ，2b 怎么是6？不对，划掉。a 加 b 是1吗？3加-2是1吗？是啊，这个对。a 减 b 是-1吗？3减-2是3加2，答案是5，所以这也不对。哦，所以答案选 C 啊。所以这里是要把那个 a、b 算出来，才知道你怎么选的哦。好，翻到那个42页来，我们看的是第13题到17，快了也，来努力一下，我看看今天把它上完了。13题。好，13题也算是简单的小题目啊。它是说那个 a、b 是方程式两根，然后给说 x 乘上 3x 加7会等于0。那 a、b 是两根 ，a 又大于 b 啦，要求 b 减 a。这题目做久都不会陌生的，我发现蛮容易的。好，那你就分解它了嘛，对不对？分好了啊，所以 S 多少 ？S 答案就第一个前面是0啊，所以 S 答案是0，或者这个是0啊，所以 S 多少？答案叫做-7/3，对，这两个答案都对啊。谁是 A 谁是 B？A 大于 B 嘛，所以 A 就是0啊。那 B 呢就是-7/3，他求 B 减 A，B 是-7/3啊，减 A 减0，那一样是-7啊，所以答案选的是-7，选 C 啊，13题。好嘞，再来看那个第14题啊。14题呢，这个也算是简单的哈。他说 x 不是谁的解，那就带进来看好歹。所以14题这题就很累啊，每个都要去试啊。你不试你也不会知道，对不对？不然就每个都解啊，因为每个都解更累啊，还不如用带的哦。什么意思？来看这里哦。14题哦，他说 x 等于2，它不是谁的解。A 选项说，其实这个用看的应该很快，像 A 选项你就知道，马上一看就知道答案是不是啊？对。那 B 选项呢？给这个哈，给的是2x2次减3x等于2哦 ，B 看不出来。好，来 C 说 a 减2乘 a 加2等于0，哦，这也看得出来啊，对。那主选项给的是 s 平方减 x 加2等于0，这也看不出来哈。啊，什么看不出来？看得出来看不出来？它题目是说啊 ，x 等于2不是谁的解，所以带进来不对就不是了嘛。所以把 S 用2带进来 ，A 对不对？对啊，2减2不就0，3乘0就0嘛，所以 A 是对的，这打勾了就对了哈。那 B 呢 ？S 用2带，22是4嘛，42又8，248，8减掉326，是不是2？是啊，这个也对。他要挑不是的哦。C 是说 S 用2带，2减2不就0，0乘上说0啊，这个也对，剩它了。好 ，S 用2带啊，224，4减2加2多少？4减2加2，答案是4啊，那不会是0啊？不对啊，不是0啊，好，所以猪都不对了，所以这 S 减2就不是猪的解啊，这也算容易哦。好，看那个第15题。好，15题呢，我们一样采用那个做选择的对策啊，就还是解题有那个速度的效率问题哦。如果它这不是非选题的话，我们就这样做。来看那个第15题哦。他说关于方程式的两根的叙述。好，题目这样写了啊。好，那在我们在做那个非选或者是简答题要看过程的时候，你当然不能够这样约掉，知道吗？因为约就错了嘛，你把答案都约掉了哦。
即使你怎么解释都没有用，这是错的。所以正规的做法怎么做？把它移过来减，然后 TA 加一提出来，大家知道吗？或者你要把它都拆括号，再一项整理也可以啊。可是我们现在解的选择题啊，没看你过程，我们这样做呢，把它就约掉。可是要记得哦，这答案被你约掉了 ，a 加1等于0，被你约掉了，所以 a3-1这个还在。好，再来这两个相等，等式会成立嘛？所以 2x 加5就等于这个哦，3a 减2。好，移项3a过来减3，负 x，5a过来减5是负7， a 多少？答案就是7。所以两根，一个是7，一个是负1，一正根一负根，它是一正一负的两根，所以答案选哪一个呢？答案选 C 一根为正数，一根为负数。这第15题。好，看那个第16题。好，这里是那个逻辑判断的问题就是观念题这好像没有在考计算吧？应该是这样的。我们看一下来，看那个第16题16题有个图他说呢，这是数学游戏如下：左方是入口，按照它的提示判断路径，那最后它会走哪边去所以呢，入口这边进来之后，第一个问题说，题目这样出来 ，2x 乘上 x 加2等于 5x 加7。问你说这个是否是一元二次方程式？你在拆括号的之后，这二次方没有被消掉，没有被后面给减掉的话，那就可以了2s 二次嘛，所以最高是二次这个是没有错，这个就是一个一元二次方程式。所以写4要往上走，往上走的时候呢，他要给个他说 4x 加 3y 等于7，这个是否为二元一次方程式？是不是？当然也是二元一次不能解啦，无限多个解，不是不能也可以解，它是无限多组解，但是呢，这个就是一个一元二次二元一次方程式没有错，是二元一次方程式所以这个也是，所以答案选甲这是考那个关键题而已。好，我们那个历届的最后一题第17题。实例讲完之后呢，我们就下课好了，因为那个整个那个公式解跟配方法它是一连贯的那我希望说能够一个系统性的把它教下来，所以我们就留到礼拜3再来做一次介绍。我们先把17讲完来17题，他说这个题目这样写。他说何者是他的解，那就直接解的那没什么好客气的他问你说答案哪个才对，那每个都我们就直接解掉了。91跟6怎么分解？可以相加凑53。91的分法只有两种嘛，1乘91或7乘以13。91不是质数所以91分成7跟13，对不对？6你要怎么放？可以相加凑53。我也没什么想法326好不好？这样放了3乘13变39，39加14刚好53可以，正同号又负同负号，所以它是 7x 减3乘上 13x 减2，相乘会等于0。S 的解两个，第一个叫做3/7，或者这个等于0所以找13/2这解法应该都很快了所以这两个答案都可以选一下吧。A 说负7/2不对B 负7/3没有C 13/2有了，答案选 C 那猪不对，13/3没这东西所以答案选的是 C 13/2那目前这边解的就是那个历届的试题那我们今天很顺利，刚好把它都上完。那上完之后，因为时间也不大够，所以我们就留待礼拜3，我们再来好好去讲那个公式解跟配方法那个课程很重要所以我们就礼拜3做一次性的把它说完好，今天上到这里咯，拜拜。